的一个组件面点入 3D 脉冲模式，像这个，我们记住这个倒三 W 的一个格式啊，它是一个脉冲模式。然后呢，我们调动这里，它一共是有三个模式，这个是单点模式啊，然后这个的话是一个连续模式。这个连续模式咱们一定要切记谨记，避开这个模式。为什么呢？不是不让你们用啊，是这个模式通常来说是非常专业的一些外科医生才会用得到，因为它比较危险哈。我给你们示范一下，给你们示范一下这个模式有多危险哈。你看，我们现在只是调到一个比较低的能量。这个时候啊，这个模式我们试的时候，手千万不要放到下面，手不要放到下面啊。我们纸要拿厚一点。来，我们看一下，看了吗？你看它这个是切割模式，直接就把这个纸给切割开了。所以我们这个时候千万不要把手放在下面，如果是不小心操作不当会受伤的。然后我们记住把这个模式避开就可以了哈。这个脉冲模式的话，我们可能就会经常用得到，就点一些油啊，或者是肉质啊，切割啥的都是用得到。那么这个需要注意的点是哪里呢？我们首先这里是调试能量的哈，这个是一个脉宽，这是一个脉宽，然后这个的话它是一个出光的一个速度，这个一定要注意一下，我们一定要调高一点。为什么呢？我给你们演示一下，假设说我现在是一个比较低的数值的话，那么它出光的速度是相当快的，虽然它没有切割模式那么伤，但是我们也是不好把控的，是不是？特别是操作在皮肤上说，所以说我们这个参数一定要调到数值比较高。通常来说，小白的话，我们建议是要调到一个80左右的一个数值，这样的话它一个出光的速度就会慢很多，那么我们就很好把控，所以说我们一定要注意这个点哈。调到一个80往上的一个数值之后，它的出光点就会慢了很多。然后我们现在再来看一下它的一个出光的一个速度，可以看到它就是一点一点的出了，对不对？它就是出的比较慢，一点，那就比较慢，就是一个点一个点的出。但是我们不需要松动我们的脚踏，对不对？然后如果觉得是打的脉宽不够，我们可以加一点，就是这个就会更大一点。这就是一个脉宽的一个作用。那么在我们调动脉宽变大的时候，我们的能量也是会变大一点点。啊，然后这个都是由你们后期哈自己去熟练这个仪器自己把控的，像这种东西能量也是的，我们通常也是会建议从低到高去掌控这个能量，对不对？去掌控这个参数，像这个的话就一定要从就是高数值，像这个一定要调高一点，因为它速度就会慢很多，对不对？我们调到一个能量比较高的看一下，那它能量比较高的话，它就会打出来，它穿透力更强。那么它还有一个单点模式，我们刚刚所提到的单点模式。单点模式的话，它就很简单，就是只需要调动一个能量，还有一个它的一个脉宽。那么单点模式的话呢，它就是你踩一脚它就出一个点，踩一脚它就出一个点，它就跟那个脉冲模式不一样。脉冲的话就是我们可以去调它的一个出光的一个快慢，但是不需要把脚踏停下来。但是这个的话就是我们踩一脚它就出一个点，这像这个的话，治疗手法会比较保守一点哈。那这就是我们的一个 3D 脉冲模式啊，只要不去碰这一个就可以了，不要去碰，只用到我们的脉冲和单点模式哈。然后我们返回。